跟我说我们在夏天发果片，你的回答是，我都出道20年了，你觉得我能避得开夏天吗？是的，我又在山里了。欢迎大家来到嘉明湖，你看，上帝的眼泪，很小一颗，看得到那个湖吗？看得到吗？可以，可以。好，今天这首歌的作者是知根，然后上一次玄日的作者也是知根，然后就觉得哇，也一样来到了同一个地点，跟玄日同一个拍摄平面的地点，就有一种觉得，哎，这块地是知根他爸投资的吗？这么巧，可能就是这样子的旋律，然后这样的感觉会让影像组的人有这个想象力跟空间，觉得就是要跟天跟地跟大自然融合在一起这样子。然后主要是台湾中部比较不容易下雨。现在的心情为什么不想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随着时间的变化，心境就会不太一样。所以当初在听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听到这个 demo 的时候，就觉得，好像想要透过这一首歌的旋律跟它的空心吉他的拨弦，一点一点就啵啵啵啵就把我带走，让我远行去这样。有时候人生啊或生活中你找不到答案的时候，其实去大自然会告诉你一些答案这样子。所以每次都跟大自然大地母亲亲近，在他们的怀抱里面是最自在最舒服的。避暑秘籍就是不要出去。不会啊，夏天我们都很早，就是天还没有亮之前我们就先起床，然后清晨享受清晨那个很棒的空气，然后就不会这么热。还有啊，夏日我们都会去那种有树荫啊，然后有瀑布啊，那个奔多精啊，负离子啊，就比较降温的感觉，听觉也会有降温的效果。远行必带的三样东西就是山友啊。带一个万事齐全的山友，你就什么都不用带了。山友就是有山友结伴同行，就是一件很安全又令人放心，然后看见美景的时候也可以一同分享，就是可以同甘共苦的一个 team 这样子。然后还有健康的双脚跟身体，还有愉快的心情。生活中其他的事物，听音乐啊，唱歌啊，然后花花草草啊，吃到好吃的食物啊，遇见可爱的人、有趣的人、有意思的东西，都很可以滋润我。对，我们今天就是用一种就是要去玉山登顶的那个心情，就是天也未亮，大概我今天凌晨三点十八分就起床的，然后前一天就是9点半就意图把自己打晕，用一个乱棒一直打自己，然后看可不可以晕倒睡着。就尽量早睡了，所以前一天就先来这边住，然后我们几个人，对，就是大家早早睡觉，早早休息，然后天还没亮就是起床登这个无人远行的小山。而且上次还真的是四天，对，时间就是过这么快，好可怕。因为我们昨天在来的路上就想到，当时玄日是2019年的11月，然后现在已经2023年7月。所以将近4年的时间，对，我第一颗镜头差不多就想收工了，很不耐操。没有啦，就是很享受在这个大自然的工作当中，就是汗湿的衣服这样都跟自己的肌肤互相水乳交融的黏着，我觉得很美好。好，可。
好看。我说我们在夏天发果片，您的回答是，我都出道20年了，你觉得我能避得开夏天吗？就春夏秋冬就四季你怎么可能没有夏天发片？左边一点，这个位置吗？差不多。反正这个短影音时代，我却出了一首6分多钟的单曲，也是蛮考验大家的。可是，反正想看短影的人可以看短影，或者就听我前面30秒，然后明天再听另外30秒，把它截成30秒30秒听也可以。那如果愿意，就是安静的从头到尾聆听，跟我一起聆听这首歌曲，就是从阴影穿越到飞翔，无人光影的所在，我觉得也很欢迎大家这样。唱6分多钟，然后那个起承转合跟情绪的堆叠的确不容易，但是唱完了也觉得蛮舒爽的，是一个挑战。不用这样吗？我们这样，对。OK， 好。稍微偏搞笑一点。真的吗？但也不错。没有，就很优雅，怎么了吗？就是音域嘛，是音域有那个没有嘞，音域不一样。好，来3、2、1，走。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雄秀，我上单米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祝贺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福三立新闻网10岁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 Happy Birthday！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！祝三立新闻网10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！生日快乐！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献歌就在这里。